嘿，大家好，我是 Summer，哎，大家好，我是威尔。欢迎大家一起来看新新加加坡坡房房地地产。产。威尔，你知道吗？现在呢，新加坡是在高警戒解封第二阶段，是所以的，所以呢，我我们们就才只有好这个用，方式对，我们只跟好大通家过这见个。面。是的，是的，因为人人有责啊，我们一定要保持安全第一。是的，哎，威尔，所以呢，今天我们呢是想要探讨什么呢？今天我们就来看一下，到底新加坡是怎么规划它的区域的。对，其实新加坡说小不小，说大不大。基本上呢，如果你看新加坡的地图呢，一般人呢基本上就会把它分成东南西北中，好像打麻将这样。是啊，你说新加坡真的是一个小红点，但是就是。我们还是有规划的，好好的 把是的，是的。这那个一个一般人的这个理解呢？西部就是西部，东部就是东部。对，比如说威尔，你就是住在东部的嘛，对不对？是的，让我来说一下为什么我会选择住在东部吧。那东部呢，一般上就是喜欢大自然啊，我们有东海岸，喜欢就是靠近机场啊这一边的，就是有很多公园。有靠近海边，带带宠物遛遛狗啊，都一般人都会选择在东部。那 Summer，对，那西哎。部呢？我住西部也是很多人选择住的地方哎。是的，西部呢，就是吸引像我们这些非常努力的人，因为我们就是，我们就是不会享受我必人须生，认。我们就是很努力的让小孩子可以从幼稚园念书念到大学为止，然后不用搬家。完全同意，是啊，在新加坡就是规划得很好哈，就 是你要对，休可是。息。确实呢，新加坡的市区重建局呢就不是这样规划的，他 是怎么规划的呢？威尔，你可以分享一下吗？好的，好的，那新加坡就分为三大区域，第一个呢就是核心中央区，第二就是其他中央区，那再来最后一个就是中央区以外，也就是郊外啦。好的，那就是基本上呢，我们可以给大家一个基本的概念呢，当然，它只是一个基本的概念。比较笼统的，它不是一竿竿打翻一船人，所以呢，所谓的核心中央区呢，可能比较容易解说的话，基本上就是富人区，对，然后呢，就是有包括我们的商务区、五级制嘛、乌节路、圣淘沙等地段，就是基本上就是高大上所住的地方。哎，对，很多其实外来的人哈，他们就是要到乌节路啊，那乌节路就是在我们的核心中央区了。是的，对，所以这个也是可能对很多外国人比较熟悉的一个哎，地段。是，那其他的中央区呢，基本上呢，它比较吸引的买家其实就是可能属于中上的专业人士会比较多一些，因为不知道是不是巧合，那很碰巧的呢，那些比较受欢迎的学府刚好都是在我们的其他的中央区。这样，威尔，那普罗大众住哪呢？如果你知道新加坡，我们就是有这个特点，就是有族嘛，那他们就是一般都是在这个中央区以外。那所以我们会把它列为中央区，是因为这个是最多这个祖屋区集中的一个地段，就是它是一般大家都能够负担得起的房子。不管今天你是刚结婚啦，就是可能就是在你刚出社会工作，或许储蓄没那么多嘛，对吗？那就是在郊外，你可以能够负担得起一栋房子。对的，而且在中央区以外的房子，你会发现他们整个设计是非常非常的好的，就是所有是，的生活便利应有尽有，是对。的，即使有医院呐、图书馆呐、或者是一些运动的场合啊，即使就是在你家附近，哎，说真，你就不用去到太远了，是，就是你可以下楼就有东西吃，一商下店，楼就有便利商店或者是超市，就是生活非哎。常非常的方便。对，新加坡其实很小嘛，就是说你如果要从这个中央区以外去到这个核心中心呢，一般上大约只需要40分钟的车程吧。40分钟啊。那其实还 OK 耶。如果如在果在国国外的外，话，可能如果没有2个小时都不到那个市区。对，一般上，所以在新加坡，如果说你从这个
裕廊。那你要到这个市中心呢，到乌节路去购物的话呢，那大约就是一个40分钟吧。一个啊，其实有很多客户，其实他们的第一个问题就是，哦，好了，我现在已经了解说新加坡是有这三个地段，那其实如果我想要在其中这三个地段购买一套房子的话呢，我到底要准备多少的预算？哎，Summer，你问得好。那现在呢，根据我们4月的那个交易价呢来看呢，现在的在核心中央区，它的单价每平米呢是介于这个24,114新币。那呢就是在这个其他中央区呢，它的单价呢就是每平米在18,064新币。那在这个中央区以外啊。这个单价的每平米呢，就是13,864新币了，也就是说，在核心中央区，单是一个3卧2浴的一套房子呢，新房子大约是要300万到400万左右吧。你是说新楼盘吗？是新楼盘哦，不是是的，吧？没因为错旧楼盘都不，Summer。止啊，旧楼盘是大概要700万到800万呢、啊。啊，那就要看他们的面积多大了。刚才我所说的呢，那个新楼盘大约是在100平米左右吧。真的很不错耶。是那如的。果假设我是对学区房有兴趣，我就是比较注重那你孩有子的孩子教啦？育，对，我要想要我的孩子，可以比较容易进那些比较受欢迎的学府的话呢，我选择其他的中央区，大概要准备多少是比较合理的呢？就可以预算一个200到220万左右的一套3卧2浴的房子，那也是很合理啊。确实啊，那如果是中央区以外的呢，就是比较郊外一点的房子呢？那如果说你是不介意通勤方面呢，是需要一点点时间的话，那当然你可以考虑就是在这个其他中央区以外，那现在呢的新楼盘呢，一般上就是介于在160到180万左右。那这样看下来，那我如果可以给多一点点，我就干脆去一个其他的中央区了了。是，那就要看个人的需求，因为我们买家有不同的需求啊。那就根据你本身的需求呢，那就可以在新加坡的哪一个地段，其实它都有它的优势的。原来是这样子。那我们今天呢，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为止。如果大家对新加坡的房地产的各个地段、各个地区还有什么问题的话呢，请尽管在以下留言。对，在下面留言，然后呢，记得要是给我们点个赞，订阅我们的频道。对，按然铃后铛。要，对，还要转发。是的，很 重那要我们哦。呢，那我们就下一集再再见。